有个叫木心的诗人说：“从前的日色变得慢，车、马、邮件都慢，一生只够爱一个人。”Here's your tip. Just need the money. Gentle for God, my pressure. 我怎么看你那么眼熟啊？咱们俩是不是在哪儿见过？我想起来了，我也想起来了。你那会儿穿个军装，你们乐队的人拿着乐器盒子，一上车特别扎眼，那就正是认识一下吧。我叫罗云，我叫随东风，我是风，你是云，咱们俩这就叫风云际会。你不是有男朋友吗？ 有人跟我求婚了，开心吗？不是一般的亲。可是我拒绝了他。你嫌弃我？谁能叫海鲜吗？随意态多有归属感啊，是不是中国人？嘴一抬不是抬抬随地，是你嘴抬才有。从前的日子，我说不清楚是快还是慢。You won't regret it. 不过我的一生，倒是一直和一个女人搅在一起。 到现在也总觉得还没和他待够。